现在主算来提前。只要他的工作宽度哦，一过去全部都扫起来。像你这皮层胶的话，是半天要清一次啊？不用，就是大哥，你要以你的经验值，因为现在他这个啊，大概八分嘛，没有爱透胶，你裂出来就挡住啊。有，你看、哦、他这个中间的主刷，他的刷压很大，所以呢，你看这边都变白的。